小时候出去玩，你干啥去？跟朋友出去玩。哎，那外面现在36度，过会儿还有巴西大风，一会儿还要下冰雹，那沙尘暴随时就进来了。长大后出去玩，你起来动弹动弹，这外边阳光多好呀！啊，还有点微风。这风啊，都快发霉了，天天的。太好了，是天塌了吗？和老板等车，您乘坐的列车将延误。去交事去，别延误，还要单独开会。老板你找我，去蹭块屁股啊！那我去给他抖音私信。老板 logo 做好了，咱登在哪儿？你去联系一下 NASA， 下次登月把 logo 印火箭上，跟你 logo 是一样的东西。你带个实习生做软件，要超越抖音。预算啥呀？给你1个月的时间。那这个咱得保密吧，别让抖音尽快知道。哎，细心啊！这天气也太热了，去交涉一下，下点雨吧。跟谁交涉？人工降魔？没跟你开玩笑，不是有那个人工降雨吗？还真是我公司了。连一下气象局，让他们往咱们园区打2趟降雨架。他们提交的加班费，您看通过吗？谁提的无理要求？开开心心上班你。被开除了，去跟你关系好的道个别吧。我离职那天，小雨，我被开除了啊！感谢你这2年对我的照顾。那你走了借盘子给我啊？还告别，干脆撒个火。认识你2年，占2年的便宜，最看不惯你这种占小便宜的人了。你这不可气生财吗？你也是，一天给我装老好人，你和稀泥。骂你呢？你咋这么好心啊？啥也都问，你这么八卦你啊？什么都不干，给我看这个。又打小报告是吧？除了会打小报告，你还会干嘛？一天天的。给你们你这早发霉谁了？告诉你不干了。生日快乐！来，祝大家生日快乐！祝啊！生日快乐啊！快乐啊！哎，我晕了。哎，公司大门。打卡成功。哎，你好，哥，帮我把账结结。不是小伙子，你看啊，这个收拾碗的是我姑娘，今年都25了，你管我叫啥呀？爸，买单！爸，买单！怎么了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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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是？我晚饭来没眼了。你别着急，我马上去叫医生。亲爱的，医生马上就到，你等着啊！我疼成这样，你还有心思打扮？我就穿件衣服。你把高跟鞋穿上。那双红色的。怎么样，还好吗？啊，我觉得还行，挺好看的。那问的是我。打完麻药了，马上就可以手术了。所以你是打扮了对吧？真没有。不行，我麻药就上来了，希望我可以醒过来，也希望你没骗我。就小小的打扮了一下。我就知道。亲爱的，我看你气色好多了。身体是好了，但心里还是难受。哎呀，那我不是想着出来见人打扮好看吗？你的面子比我重要。我根本就没放在心上，我就想抓下把柄，这样我至少1个月都不用洗碗，还可以熬夜看球赛，身体非常马力十足。高效省油，有3种驱动模式，加微路，很多一加我都可以考虑一下。呀，我给你出院了。车没了。你打算不骚别没了？走之前都不给我们个拥抱吗？完了，船没了。职场定律：迟到。地狱老板。第2天再次迟到，线上打卡吃个早饭，聪明如我。夸的就是你们线上打卡，都觉得自己可聪明了是吧？来来来，又来一个，给我站着。第3天早早来到，昂首挺胸。开了，啥时候回来？明天吧。中午。明天没回来，后天没回来。大后天，老板，你看我妈出来了。摆烂迟到，无所倒位。地狱老板。哟，小李，迟到了，迟到了，迟到了！哎呀，迟到了，我迟到了。呀，摁错了。再按一下是可以取消的。真的？你看又取消了吧？哇，太厉害了！到了，走吧。冷冷的冰雨在脸上轰隆作痛。Get out the way, yo, wait, wait, get out the way, yo, wait, wait, get out the way. 要不要？要不要？哎呦我的妈！哎，你能不能小点声啊？哎呦，自己把自己豆嘎嘎乐，这么幼稚，不知道该夸你该骂你。来6万。你别笑，胡来。
等一会儿吧，意大利别几时候啊？哎，跑了。开开心心上班。你先出去。我的办公室定位。这个点子不错啊，发群里大家看一看。哎，那谁，给他发一个，在群里。啊，对不起，然后我扫描。现加微信。他们人呢？我不知道，这方案谁做的？我不知道。你怎么不在群里啊？我不知道。你怎么在群里？我不知道。来，大家项目下来了。来，你去把合同拿给法务确认。你去把 PPT 落实根据方案。你去部支部长，下午联系项目。好的。来，你去。事儿知道。坚持上班，打破现状。早上好。哎，您是来面试的吗？哎，你知道小李要被开了吗？我的工作日人设，周一电报机。特工作呀！你才离职，老子不干了。周二热难夺体。喂，明天出差，不行，我2姨腿断了，去不了，我室友割麻肠，没时间，我大1、2公。周三数学家。还有2天放假，还有13天发工资，还有1分钟下班。周四大馋。你那能好喝吗？你那个能好吃吗？辣不辣？周五妈宝男。团建，我妈不让。公司掏钱啊？那我妈也不让。有加班费。那我问我妈。晚上请大家吃饭，谁想去啊？老板，我想去。我的后手同事。想吃啥点的，随便点啊。哎，我想点个猪肝。可以点。请大家吃饭，我说这个项目太紧了，11请大家要加班。我们愿意。好啊好啊，加饭，吃饭。都说好了，谁说2句？啊？我没干嘛，我只是在吃美味曲奇趣乐多，新春集多加30%巧克力，抖动就是好曲奇，安慰我被后手同事祸害的心的。什么后手？听不懂。来，老板，我祝您的事业一帆风顺，哎，祝您的公司蒸蒸日上，越做越大，早日上市成为 No.1。祝您的生活开开心心，逗你趣多多。祝您的家庭和美，孩子有事快乐一步到位。最后祝您一帆风顺，2020全是美。好了，你们呢？ Pentakill。干啥呀？把我们儿全说了。谁让你们老是后手呢？我没有。后手同事。开心下班，观腾聚餐，呼呼熬夜。早晨，僵尸觉醒。我的每个清晨：1. 考虑要不要请假；2. 后悔今天一定早睡；3. 缓神；4. 缓完再刷手机；5. 在凳子衣服山中找一件不算脏的；6. 刷牙；7. 干呕；8. 穿戴整齐出门，发现有点早，为此再刷手机也不去公司；9. 再次出门10. 来感觉了；11. 考虑在家拉还是憋去公司拉；41. 多到快要迟到，疯狂赶路，查点打卡；42. 能量告捷；43. 蹭饭；44. 植入。江苏早餐奶美好的一天从蒙牛早餐奶开始，现推出奥运限定包装，32款限时精装，主打一个开锅2难。45. 开始工作；46. 不愿意工作你这也太慢了吧！ ；47. 英雄回应